好了，第四名是兆丰狗狗的绵啊，我这都把它撕烂了，我的天哪、啊！兆丰狗狗的绵绵卡，哈、哦，这个哎、欸、怎么都没有人投它是第一名啊？其实它真的还蛮好看的，我这边刚好有卡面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哦、你看哦，它其实就是如果你有光的话，你再看它就是会有所谓的那种彩虹的光泽，然后也有把丝纹，它其实算是少数信用卡里面就是去年2018年里面算是好看哦。所以说，如果您有办这张卡片的话，其实您倒是可以把它拿出来看。其实放在你的皮夹也是蛮赏心悦目的。我看到吗？有哈，礼拜款。对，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大家讲的一些意见嘛。这个一样哈，就是它跟我们刚刚讲的这个所谓的白蓝毛款式一样，它就是有19个人投它，好，19个人觉得它是最好看的。那它的得票率也是4.86%，算是蛮高的哦。对。好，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好，有人写说不复杂，兆丰银行它其实它的回馈其实都是一个月一个月去算，好，所以它可能不见得你这个月达成目标，那下个月马上就回馈给你，你可能要等个1到2个月的部分，它才会回馈到你的户头。那如果你还真的没有拿到的话，请你就是再打电话去客服问哦。我记得这张卡片我应该是去年8月、9月的时候办嘛拿到的，那我那时候办拿到的时候，我就直接刷了1笔6000-7000吧，然后符合规则，它其实在次一个月它就把那个折抵账单的金额就放到账上哦，所以其实不错。那之前也有，我现在有一个揪团活动嘛，这个揪团活动到3月底。如果您是还没有这张卡片，你可以跟我这一团，那我这边就是提供就是一杯咖啡或者是抽奖机会，每3个人就抽一个人送500块钱这样子哈、哦。那目前的话就是一共有11个人跟团，所以我已经抽出就是有4个人要送500块钱了。那我会在这几天赶快把它处理好这样子哈、哦。所以如果您想要就是 A 好康的部分，这张卡片还是可以考虑跟我这一团哦，一样还是有这个好看这样，银色的底蛮有质感的，然后放在黑色的皮夹里面感觉是蛮搭的，所以大家的皮夹都是黑色的吗？就是都跟我一样是黑色的吗？对，第四名的部分其实我觉得大家都比较喜欢的是这个所谓的就是黑色的卡面有质感的，就是类似那个所谓的顶级卡的这种风格，对，它其实也不是亮面，它是有点雾面哦，所以它写说黑色的金属卡再加上那个 logo 非常的极简美啊、哦，卡面简单就感觉出设计的用心度跟质感。好、哦，那也有人写说这张卡有金属法丝纹的质感，听说制作成本应其他卡片高哦。那个时候我们也不知道，我也没有认识就是兆丰的金办哦。那这个我们都是看新闻讲的，他就是讲说他这个卡片的制卡成本好像多少钱？是70几块钱吧？一张卡片的成本大概就是20-30块钱还是40-50块钱？但是他这张卡片的质感因为做的比较好，所以说它就比较贵这样子、哦、对，所以说呢其实大家都还蛮喜欢这张卡片的、哦、